所以你这趁着因为你这已经会了，对，把这几个都练一下子，当然后面比较难的上把。但你这些会的对不对哈，然后比如说前一阵子我有教过什么连八达之类的，那个那以后再那那个你先把这个弄好，其实练歌曲道法是次要这样的问题，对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的，再看一下这个，我是觉得这个同学把影片丢上来是非常好，因为同时呢我们身边同学弹出来，我们身边这样讲比较感觉到你会比较这个应该像这位同学。这位同学叫 CF 对不对啊，他已经跟我学过一阵子，但是他进步神速啊，最近一下子进步蛮多的啊。那他因为这个他是说手腕可能练得太勤了的，手有点痛啊，所以他要休息一下子，结果呢那我说你就上网络课这样就很好了，结果他现在报名上网络，但是他确实进步蛮大的。那刚刚他弹的是，我看一下，他刚刚弹的是，大家再注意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，他现在用的就是我最近教的那个，对，哆啦法嗦对不对，但是他用的这一招就是我教的动作，每天练每天练这样子。还有这个有一个用这种拍子啊，有个原则，那个速度绝对要慢，绝对不能快。越慢越好，用这种拍子越慢越好，因为它是属于16bit 的东西，你太快就听不出来了。等一下我放一个那个 cookie 的 cookie 也用这个，对，它就太快了，那个就已经听不出的味道出来了。David 在一直在问这个问题，对 ，double soul 与 soul 还有 slow soul 有什么关系吗 ？double soul 是指的是谁？那个是什么的三倍啊？这个也要顺便讲一下子。这个一般我们讲，我不讲过一个笑话，不是笑话，就是你们既然这个现在大家都在学习嘛，那你们如果出去或者是朋友常常会问你们说，哎。这个到底是这个歌到底什么拍子啊？你如果听不出来，你就随便回答，对不对啊？就回答个 slow 或者 slow soul， 给你蒙到的机会很大呢。因为现在的歌曲啊 ，soul slow soul 这种啊，占掉差不多80%甚至于90%的所有歌曲，几乎都是这种拍子呢。尤其是国语歌曲更多的这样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回过头来讲一下呢 ，double soul 跟 soul 有什么关系，对不对？double soul 或 soul 或还 slow soul 好了，我们先讲 soul 好了。所谓 soul 的话就是灵魂嘛，摇滚之类的这样子。soul 它的原则上，它这个基本上它是120拍左右，就中板就对了。那你后面加个前面加个 slow soul， 那就表示慢的灵魂了。所以说这个拍子的话都是在80拍上下 ，soul 的话在120拍上下，啊。以这个来，那他的拍子怎么样？咚哒哒
咚哒哒咚哒哒咚，它就是嘣恰嘣嘣，它跟巴萨诺瓦不太一样，嘣。这就是嗦，嗦严格讲法它反而好学，就对大家都会嘣恰嘣嘣恰嘣嘣恰嘣，它没有巴萨诺瓦是后面嘣恰嘣嘣恰嘣嘣恰嘣嘣，所以巴萨诺瓦当然是难度比较高一点，它是那个嗦是嘣恰嘣嘣恰嘣，都没什么没有什么那个切分音呢、啊、可是巴萨诺瓦是后面是嘣恰嘣嘣恰嘣，后面有一个切分音，所以它是困难在这边啊。那是然后呢，你到了你这个到了所谓叫 double soul 的话呢， double soul 就表示这个本来是八十拍嘛，对不对？所谓 double soul 的话，其实它是假如说 double soul 都是用在慢的 slow soul 里面，没有说是 soul 在 double 了， soul 比方说 soul 120拍了嘛，那你在120拍在 double 就显得很快很糊掉就对了。它的主要目的是说那个slow soul 的话，就是 soul 本来 slow soul double soul 是用在 slow soul 的一地方的， slow soul 不是八十拍吗？八十拍的时候是嘣，然后呢 double soul 的时候啊，像我这样子弹。这已经还是快了，嘣恰嘣，然后再慢了，再慢了，然后你这又显不出来的，他就比如说你没有，他是咚，就是因为这个两拍之后，这个是半拍啊，半拍里面有两个音符，然后用右手来，右手把四用弹四个音啊，三个音也可以，反正就是感觉到，你这里面就已经切分到这个，就是一拍里面有四个点在里面。也许我弹四，你看啊。这两半的，左手不能太快啊，你太快就味道出不来了，你要是，所以我们这次教的这个那个什么 sometime we touch， 那就是因为非常慢了，你绝对要用，你要越慢越好，蹦恰蹦蹦恰蹦蹦，对不对？可是 double soul 通常用在这个刚刚讲 slow soul 啊，蹦恰蹦蹦恰，然后呢你 double soul 的时候呢，它速度还是一样啊，你听起来还是速度，可是呢你会感到很热闹，它因为是鼓啊，本来是一鼓蹦恰蹦蹦，结果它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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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它变成它那个 hi hat 或者是那个上面的 cymba， 它会敲四下的嘛，一二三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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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本来是一二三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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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感到很热闹，但是它速度还是一样的，保持的还是一八十拍左右，一二三四，对不对？嘣嘣恰嘣嘣嘣恰嘣，然后呢，咚咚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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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有没有？所以你们自己要回家，这也是一个功课、啊、你自己想办法把练习一下子、啊、先这嘴巴先用嘴巴那个嘴巴唱嘛，
那 slow soul 是嘣恰嘣嘣嘣恰嘣嘣恰嘣嘣，或者是更简单的嘣恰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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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就 double 啊，你可以用147呢，恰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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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回到嘣恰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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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是147啊、哦，然后如果说是，你用这个36，你看我再来一遍啊，嘣恰嘣嘣恰嘣嘣恰嘣嘣恰咚咚恰咚咚哒咚咚哒咚哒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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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，你自己这很重要，非常非常重要。你自己回家就这样一直练，一直用，先不要弹啊，因为弹的时候，我们钢琴的话就要靠右手，右手就是你看我刚刚弹的东西，事实上我心中啊，是我为什么常常讲是节奏在带着你在跑，事实上我刚刚心中就有这些东西在，那我的手只不过是靠它来表现出来而已，这样。那也许弹的时候东西，那个完全是就是认真三练，认真是练得滚瓜烂熟的，然后你心中这个要背得很熟很熟。比如说我刚刚讲的，同学，我今天录影起来，对不对？那影片你们自己回家下载看吧，一直苦练就对了。你看，嘣。